交通部长李佳龙四号晚间11点在脸书发出请辞声明，表明在抢救的工作暂告一段落之后，不会恋战职位，将负起完全责任，辞去交通部长一职。林佳龙稍早到现场勘灾时，对于总统是否未留，没有多做回应。个人的去留不重要，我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把抢救跟抢修的工作做好，那我也会坚持到最后一刻，那让这一个事故的伤害能够降到最低。台铁太鲁阁发生重大事故，酿成54上百人受伤。林佳龙坦言，事故的第一天就已经向总统和行政院长请辞，不过在野党似乎不领情，质疑2018年普悠玛事件后就成立台铁总体检专案小组，但到了苏奎上任后却没有下文，要求行政院长苏贞昌也要为此负责。总体检报告出来之后，行政院不核定。就是不核定，如果提早就按照总体检的内容要求要对边坡的安全改善，我们今天不需要丧失50条宝贵的人命。国民党列出10大疑点，包括行政院为什么不核定台铁总体检报告，台铁总体检报告提到的边坡监测系统应该在2020年底前就要完成，台铁局长为何悬缺3个月，东兴一造一家投标只差底标3%，统包商违法兼任工地主任，以及投标厂商明明已被列入黑名单，竟然可以投标，是谁在护航？请台铁把义祥工业社过去5年所得标的工程明细合约全部都调阅出来，我们要看看过去是不是就已经存在了有人谋不臧的包庇、展言等相关行为。对于台铁局长3个月悬缺未补，林佳龙表示，他已口头请辞，有关人事部分会尊重新的人事安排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曾英豪、郑永儒，台湾台北报道。